现在早上8点。那个今天意大利又罢工了，他俩又砸手里了。就一个老师去了学校，然后呢，好像是哥哥班的老师说能去一个，想算了，俩都别去了。啊，就算去也就11点半回来吧，好像只能待一会儿。你也咳，哎，一家子都咳，对吧？好了，哎，好了。自己慢慢的看图做嘞。这眼睛是放在这儿的，这个他把眼睛放在这儿。Mommy, this is a snake. 哦，对你这个就已经成功了，是个蛇，得给我看一眼啊！哎呀，这是个……妈！哎呀！OK， 你这个也行，这也是个鱼，这是鱼尾巴，这是个鱼头，也可以。哎，对了，这么漂亮，真好看。哎呀妈，这渴了，刺激皮肤了。喝点水好不好？你俩，妈把水拿给你们啊。Should we go shower? No. Are you gonna go shower? Let's go. Shower. 这求那个要了好多天了，今天终于实现了。洗澡，给他们吃橘子，然后妹妹就开始了，边吃橘子边把橘子汁儿往这里面放，然后说什么？说是做橘子汁儿，然后现在手就往里面涮。我说你喝吗？他刚喝了一口，好喝吗？好喝，好喝吗？艾丽，你的洗手水。哥哥就是跟他学。I know it's foggy. Look, it's foggy. 你看他的水。You can't see. 看你的，哥哥清亮点，他的简直不能看。I'm making this now. Where's the cheese? Daddy. 太小，没有矮的吗？ Croissant. 想吃吧。 Daddy. Croissant. 他俩今天咖啡的规格跟我们一样的，但他们是纯牛奶的。这个都不好拿，上面全巧克力，得小心点吃啊，不要选这个。就是上面都是巧克力酱。两个狗仔。巧克力。对，都是巧克力。你的白衣服，哎。都是，妈妈看你嘴。艾丽，妈妈看看。哎呀，这渴的。哎呀，吃吧，赶紧吃吧。你爸爸控制你们啊！我说吃这个好拿一点巧克力的，他非要给他们吃酱的。艾丽，这是意大利吃法吗？没有啊，自己吃吧。没有，一点。我婆婆喜欢这样吃。不是因为有的时候是干的。太干了，放在这个没事，这个有。我等你吃呢，哥哥，无从下口的。好吃吗？我一个大的吃了。吃了一个大的，哎呦天哪，可以，你俩可以，哎呦。这没我等会给我。你的牛奶。